来念闽南囡仔歌，咖喱歌一，咖喱歌，咖喱上山挽鬓毛，挽偌济，挽一饭嘞，一边大姆食，一边二姆食，大姆生查甫，二姆生查某，坐我船，拍我鼓，食我白米饭，配我咸鱼煲，暗时甲我困，做我的某。华语解释闽南语儿歌，教你歌一，教你歌，教你上山挽蓖麻，摘多少？挽一爪梨，一半大伯母吃，一半二伯母吃。大伯母生男的，二伯母生女的。坐我船，打我鼓，吃我白米饭，左扇我的咸鱼干，晚上跟我睡，当我的老婆。本影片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片。